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 Canva 里面3个非常好用的应用程式。那如果你是常常有在做图框或者是简报或者是社群贴图的朋友呢，这3款应用程式绝对是你的好帮手。那第一个呢是图框，现在呢 Canva 已经内建的应用程式，让你可以几乎一键就可以完成自定义的图框，不需要像以前那样，你必须使用 Figma 或者是 Word 自定义的图框。那另外2个应用程式呢，可以让你的素材库更加的丰富。如果你跟我一样，常常会制作社群贴图或者是简报的话呢，这2个素材库呢，会给你非常多的东西，可以让你的贴图或者是内容更加的丰富。另外呢 ，Canva 在今年的7月呢，做了一次重大的更新，觉得这种一站式的体验又更棒了。那话不多说，我们就继续看下去咯。那首先呢，进到 Canva 里面来，你要怎么样把我刚刚所说的应用程式开起来呢？那进到 Canva 的第一步，我们首先要选择我们要制作的贴图的尺寸。比方说我要制作 IG 的贴图，那我就把它点进去了之后呢，它会开出一个新的设计页面给我。那我把它放大一点。那 Canva 在元素这边有许多的应用的图框，也就是边框，我们可以把它找出来。在这边边框，我们可以把它查看全部。这是 Canva 里面你在元素中可以找到的边框。那使用的方式也非常的简单，我们把它点一下，就会进到我们的设计的画布里面来。那我们可以改变它的颜色的话呢，也非常的简单。我们直接把这边呢有照片，把它拖拉进来，就可以改变它的材质跟质感了。那在 Canva 里面呢，会有非常大的几率你会找不到合适的边框是可以使用的，通常这些都不合用。那我们可以在新建的应用程式这边来帮助我们。我们要怎么样找到我们的应用程式呢？我们可以在左边的栏位这边选取应用程式。那我们这次要找的应用程式叫 FrameMaker。第一个就是了，那我们把它点下去。那 FrameMaker 有2种的模式，第一种是你可以自定义这个图框要长什么样的样子，那你也可以点2下就可以增加它的节点，或者是呢，你可以这个节点你不想要了，你可以点下方的这个 Remove Point， 然后点叉叉就可以把它擦掉了。然后你还可以在这边栏位呢，调整你的网格的密度。大家可以看到说，我调整网格的密度，它就会越来越密。那我可以选择的格数就可以比较精细一点点。再来，它也有内建的，可以让你直接选择，选择完之后直接调整就好了。比如说这个，我把它调整加几个点，滑鼠点击2下就可以增加它的节点。那这边我觉得我满意了之后呢，我直接在下方选 Add to Design 就可以了。那这个是第一种的方式。那这种的方式呢，有一个缺点就是它比较多特殊的形状，你是没有办法做到非常的圆滑的。比如说你要做圆形的话，那另外一种是我最喜欢的方式，就是这个 Convert。这个 Convert 呢，可以帮助你把你的照片直接变成图框。比如说我在 Canva 的元素这边呢，找一个猫猫的图片好了。比方说这个好了。那首先呢，我们要做的是背景移除。背景移除完了之后呢，我们直接分享、下载，
然后我们要先把它变成透明的背景，所以我们这边选透明背景。那我在我的第2页，然后我直接下载。下载完成了之后呢，我们再把它上传回来。上传回来了之后呢，我们可以把它再拖拉进来。大家可以看到说这边就有一个去背的底图了。那我们把我们的应用程式叫出来。那这边它有提示你说，当你在出图的时候呢，必须要选择的是透明的背景，会比较合适。那我们直接选取，然后这边呢要勾透明背景。那我要看一下我的页面是在第2页，所以我勾第2页。它一次只能出1页的自定义的图框。那这边呢我不设定，你也可以把档案大小限制在，比如说你需要网页比较低的 K 数的话，你可以设在250K 这样。那我直接汇出，它就直接给了我一个自定义的图框了。这对于你常常需要制作图框的朋友来说，非常的方便。大家可以看到说我很快速的就做完了一个图框了。那你如果是字的话呢，也是一样的道理。我们可以在这边打，然后选择出体，然后这边呢，我要也是一样的做法，我把它下载下来，然后选择的是透明背景，然后是第3页。完成了之后呢，我在我的上传这边。直接把我的图案拖拉进来就可以了。那一样，我们也是选择我们的应用程式，选择透明背景。那我现在已经在我的第4页了，所以我选择的是第4页，汇出。给它加个图片好了。那大家可以看到说，我利用这个 Frame Maker 很快速的就可以完成了我的自定义的图框，那非常的方便。那另外我们要怎么样找到另外2个应用程式呢？这2个应用程式呢，我非常喜欢。第一个应用程式叫 Giphy， 那它算是一个外国的迷因网站。那你要图站的话呢，也可以到上面去找。现在已经也整合到 Canva 里面来。那我们点选应用程式，那这边点选，我们在搜寻放大镜这边打 Giphy， 我们点进去，然后直接应用现有的设计就可以了。那我们应用一个新的设计好了，比如说是 IG 贴文。那在这边呢，你就可以看到非常多的动图可以使用。那这边给大家一个建议，就是利用一些描述情绪性的字眼来查找，比如说好了，fail， 我非常喜欢看那种跌倒的迷，你就可以有非常多迷因的动图。如果简报非常的无聊的话呢，你就可以在旁边加这些迷因的动图，就可以使用了。那非常的方便，搭配上刚刚那个图框自定义的图框呢，你也可以这样使用。比如说那用这个 Giphy 的技巧呢，是你可以用搜寻的，比如说你想要找 The Rock 的动图，也有 The Rock 有非常多奇怪的动图，或者是猫猫的动图。看一下哈，也有。那在这边呢，你可以用各种的关键字来查找你需要的动图。那这些动图呢，你点进来了，在 Canva 里面就可以视为元素。我来示范一下更进阶的用法好了。比如说你这边有了一个猫猫的动图，
我可以在这边用自制的图框，用 FrameMaker 这个图框呢，把猫猫的动图把它拖进来，它就会是猫猫的形状了。那这个还蛮有趣的，推荐给大家使用。那另外，你如果要输出的话呢，这个你使用 Giphy 的输出呢，你必须要使用影片的格式输出，或者是 GIF 的格式才有办法输出的。那再来第3个应用程式，它叫做 Envato Element。Envato Element 是一个素材的网站，它有影片的、图像的以及声音的，各式各样。还有比如说 Premiere 的模板，或者是 Adobe 的模板。那现在也整合进来 Canva 这边了。那我们要怎么样找到呢？我们选取我们的应用程式，然后我们打 Envato。这边就会出现 Envato Element 的标签。那进到 Envato 里面来呢，第一个是你会看到的是非常多的图像的标志，然后滑下来呢，你也可以生成你自己的图像的标志。那这边我们来示范一次给大家看，这边可以 Generate Your Own Icon， 然后这边要描述一下你的图像标志要什么样的用途。那我可以打一下 Social Media。这边可以选择样式，我想要选择是这个好了 ，Outline and Colorful。那我选择生成。生成完了之后呢，就会有非常非常多的样式你可以挑选。那这些样式呢，你就可以使用在你的简报或者是影片的素材上面，那我觉得非常的棒。另外呢，它还有照片可以搜寻，比如说我想要搜，我来示范一下它的素材库的搜寻好了，看一下是不是跟 Canva 的元素素材是不一样的。比如说我这边选狗好了，它自定义就帮我跑了这些狗出来。那Canva 里面的狗呢，我们来搜寻看看，是不一样的。那你可以有更多种的选择。如果你使用这个 Envato Element 的应用程式的话，你就会有更多的素材可以选择。那你的东西也会更加的丰富。那以上这就是这一期的分享。关于第一个 FrameMaker 的应用，以及另外2个 Giphy 跟 Envato Element 跟 Canva 的联动，以上这就是这一期的节目。那喜欢我的节目的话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这是什么啦？这个是什么啦？是刚来学啦。按